哇，这房子大明星住的果然不一样、啊，豪宅啊！说的是哈、啊，哎，你说，咱们要是把十一的地址卖给他的粉丝，是不是能大赚一笔？嗯，不愧是我姐。说什么呢？什么大赚一笔呀、啊？现在是你们的朋友我处在水深火热的生活中，艰难求生存的时候。而且我好紧张啊，这是我第一次跟大明星同居。嗯，不对不对。 准确的说呢，你是第一次跟男人同居。方言同学，你可千万要控制好自己，千万不要对人家十一乱来哦。我怎么可能乱来呀、啊？哎呀，你说正经的，你说十一他如果发现我就是他的助理，他会不会把我当脑残粉赶出去啊？怎么可能、啊？当然不会、啊。你是来工作的，再说了，有合同在手，堂堂正正，怕什么呀？哎，这么大的房子。 这保姆和助理可不好当啊！你就不能说点好听的？这,这么大的房子，哎，好生活就要开始了。小燕，看着我的眼睛，从今天开始，你就要开始全新的生活，什么梦游症啊，那些乱七八糟的都会滚出你的世界。加油！ 以后就让我们一起努力吧。你也是个小鹅呀。 每个故事里都会有一个上锁的门，那每个故事的女主都会很作妖的想打开这个门，哈哈，我一点都不好奇，我也不作妖，再见。<laughs> 啊，小妍妍的润发乳、洗发水。 毛膏，嗯，唉，忙了一天了，终于就剩这最后一件了。看到此情此景呢，我不禁想要赋诗一首。 面朝地板，背朝天，厨房、客厅、卫生间，求药之路多艰难啊！可是难不倒方言啊！大明星的床质量就是不一样，质量真好。 漂亮！阿姨今天怎么没关灯啊？不过打扫的挺干净的。 次见面就以这样的方式，他不会又把我当做脑残粉了吧？他把我赶出去怎么办啊？谁？ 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我是今天新来的助理，之后会二十四小时照顾您。很抱歉以这样的方式跟您见面，十一，你放心，我绝对不会告诉你的粉丝你的背后有一个台阶。怎么是你、啊？